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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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各位敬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看课本279页。讲到啊，不忍圣教衰，不忍众生苦，缘起大悲心，去入于大乘。好，就是发菩提心最主要的两个因缘啊，一个就是不忍圣教衰，一个是不忍众生苦。好，那么接下来啊，就讲啊，这个菩萨的种类啊，有分几种。好，啊，第一个或以信愿入，或智或悲入，这是第一种分类，一信一智一悲。那么另外一种啊，就是依所依的身形去入佛道来讲，或依声闻入，或天或人入。好，啊，主要是这两种，就是大圣的一个不同。好，那我们现在先看，或以信愿入，或智或悲入。他说去入，啊，去入就是进入了这个佛道的圆满菩提心，啊，那就是我们说要成佛的心叫做菩提心。这个菩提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就是有想要成佛的心。那么这个圆满菩提心就是你已经成佛，啊，就是你发心要成佛到你成佛，啊，这个叫做圆满，啊，就是你已经到究竟圆满彻底了，啊，那么从你发心要成佛到你成佛，成佛叫做圆满，啊，所以从你发心发菩提心到圆满菩提心，就是你从想要成佛到你已经成佛，啊，那么那要具备有三种，三种力量啊，或是我们叫做三种功德啊，或是三种特质啊，就是一个人从想要成佛到他成佛这中间啊，那么必须具有三种啊特质啊，我们叫做人格特质也可以了啊，那么叫做信愿、慈悲、智慧啊，三种功德啊，叫做三德。那但初学的发心去入，啊，就是你想要进入佛道成佛，由于根性的不同，啊，那么对此应修的三德不免有所偏重，啊，那这种德就是功德，就是作用啊，或是特性啊。那他说如偏重而不是偏废，那是不爱进入大圣道的。偏重就是三个都修啊，但是偏重在哪一里啊？就像我们读大学，你哪一个科系，但是你不是只有读那一个科系啊。就好像比如说啊，有国语啊，就是中文，有英文啊，然后有数学。那你如果读数学系的，那么你不是说你中文英文都不会啊，也要会。或是你读医学系的，也不是说你中文英文都不会啊，那只是有医学会啊，因为它是有相关的嘛。所以你是偏重，好像你读音乐系啊，那么也一样啊，它并不是你其他的都不会，它是偏重，但不是偏废。偏废的意思就是说你其他的不需要，我只要这个就好啊。那偏重是其他的也都有需要，但是这个对你来讲啊，你比较重视这个。那一般来讲，像戒定慧也是这样啊，偏戒、偏定、偏慧。
偏戒的啊，就以持戒为主，但是不是说定跟慧不需要；偏定的以修禅定为主，但不是说戒跟慧不需要；偏慧的以研究为主啊啊，但是也不是说那就不用持戒了，不用修定了，并不是，而是他比较重这个啊。好，那这里就有所谓偏重偏，为什么要讲这个呢？因为多数的人啊认为这样就这样，其他都就不需要了。这个就是偏废了啊，好像啊，举个例来讲啊，就念佛就好了啊，或是参禅就好了，其他都不需要也不重要啊。那这个就是偏废啊。好，那这里啊，他说，假设你偏重而不是偏废，那是不碍，就是不障碍你进入大乘道，因为你借学佛这三个都要。但是如果你只选择一个，那两个不需要，两个不重要啊，那你就没有办法进入大乘，因为大乘三个都需要啊。所以他说，这个假设你不是偏废，那么不障碍你进入大乘道。所以龙树是般若经啊，那么龙树解释般若经，其实就是大智度论了啊，就是。龙树解释般若经的著作就叫做大智度论。那这个般若经指的是摩诃般若密经啊，一般我们叫做两万五千颂的啊，这个有时候它翻作小品般若经啊，那这叫大智度论啊。因为摩诃般若密论是解释经的，论是解释经的，摩诃就是大，般若就是智，般若密就是度到彼岸嘛，啊，就是大智度论，其实就是解释摩诃般若密经啊。那这个般若经有很多类啊，我们比较知道的就是像最小的两百多字的是般若波罗蜜多心经，最多的六百卷的是大般若经，大般若波罗蜜多经啊。那个有没有心，有没有那个多呀？一样，就是也有时候。般若波罗蜜跟般若波罗蜜都是一样的啊，翻译的不一样而已啊。那摩诃，那其实就是翻译啊，摩诃就是大啊，般若是智慧的意思啊，那有时候就翻作智。波罗蜜或是波罗蜜多其实一样啊，波罗蜜、摩诃、般若波罗蜜经，那心是主要的意思，那是核心主要的啊，这是要义的啊。但是这个是摩诃般若密经啊，一般来讲这个是二十卷的啊。这个上中下啊，这个一般来讲是两万五千颂的，或是一万两千颂的啊。摩诃般若密经大致这个是到彼岸的，那又翻作度。那解释经的叫做论。那龙树解释摩诃般若波罗蜜经的，啊，基本上就叫做大智度论，啊，它有一百卷。那老师这里没有直接讲智度论或是大智度论，啊，他就讲四般若经，啊，他很多地方都是直接说智论啊或智度论。好，那这里就讲啊这个四般若经啊解释般若经的。那主要是解释摩诃般若波罗蜜经的说，也就是大智度论说了，菩萨以种种门入佛道啊，所以就是从不同的修行啊，不同的角度进入修行学佛了啊，就是学佛。像我们也是一样啊，大部分的人都是啊从信仰啊，就是信仰佛的功德。那有的从要解决问题啊，家里发生问题，想要找一个解决的方法啊，反正也很多种啊。他说以种种门入佛道，或从悲门，或从智慧精进门入佛道。好，那么这个是先大概说啊，就是有所谓的悲啊，慈悲啦，或是智慧，或是精进，其实还有其他的。那一般像我们。我们这个讲的所谓法门，就是以种种的法为门。这个门就是我们一般的门是这样嘛，比如说那边有一个门，你要进出就要依这个门嘛。
从这里进来，你要进来要有门嘛，啊，你要从哪一个门，就是你从哪一个法，如果从依佛来讲，就是你从哪一个法，那么进入这个佛教啊，叫做佛门嘛。如果我们跟所有的宗教比起来，我们进入佛教叫进入佛门，啊，那么进入佛教里面，那么又有不同的方法进入啊，叫不同的门，或是你不同的修行方法，所以叫做法门啊。比如说你修这个观音法门啊，就是依观音菩萨的修行方法进入佛教，学习观音菩萨的，那么你叫做观音法门；学习地藏菩萨的，种大愿的。重救济那些比较烦恼比较重的、刚强难调难服的，那么这个叫大愿法门啊，就是说你比较重视帮助那一些没有人愿意帮助的啊，因为他烦恼重嘛，大家都舍弃他的这些人，最底层的这些人，这个叫做地藏法门嘛。那你是比较重慈悲的，哪里需要你就去哪里啊，哪些人需要帮忙你就帮忙谁。这个叫大悲法门嘛，那你比较重那个解第一义的啊，那么这个观照实相的啊，这个就是文殊法门、大智法门嘛。那你喜欢给带给别人欢喜的，那个叫做弥勒法门，叫大慈法门嘛。啊，那你比较重修行的、精进的，那这个叫做普贤的大恨法门嘛，以修行那么为主的，那么种种的修行，那么不断的精进的，那么这个叫做行门，就是大，这个叫普贤的大恨法门。那通常我们讲的法门，那不外乎就是从种种的这样的方法，修行方法进入佛教的核心。那么每一门都可以进入，但是我们说不能偏废啊。那一般来讲，像我们这边的佛法来讲啊。现在我们说的法门，它重点是以五大菩萨为主嘛，就弥勒菩萨，啊，弥勒菩萨是大慈嘛，就代表啊，它所代表的所偏重的那一部分。那还有四大菩萨，就是文殊菩萨代表智慧，啊，那观音菩萨代表慈悲，普贤菩萨代表啊精进，啊，那么最就是虚空界尽、众生业尽、众生然后烦恼尽、我此愿来尽啊，就是他不断的从各种的修行，那么精进的修行，那么这个还有啊，这个地藏菩萨大愿啊，大愿基本上重点是专门救护那一些不能救的，专门帮助那一些别人不愿意帮助的啊，那么最底层烦恼最重，那么最难降服的那些人啊，刚强难调难服那些人啊，通常都是造三恶道业的人，那么这种人大部分的人不愿意接近，也再有耐心的人也会被他磨光了啊，每次讲每次都这样，每次这样每次讲他也不改啊，那么这些人很容易被别人放弃，那么你不放弃他，其实你就是修地藏法门。那我们了解了这样，其实就是说你偏重哪一个，那么你跟这个菩萨学，你因为他是典范的，因为这个叫做法门哦，这个叫做法门。有时候我们误会我们所修的法门啊，我有时候常常强调这种观念，就是说一般比如说啊，那你是修什么法门，那么我们讲净土法门啊，那净土法门有分啊，就药师净土、弥勒净土啊，这个什么净土，那比如说最常见的啊，你修观音法门，那观音法门啊，那么观音法门偏重的就是悲啊，那其实它重点就是像观音菩萨一样，哪里需要就哪里去。因为观音菩萨其实有智跟悲两部分啊，比如说心经、观自在啊，那它是有，其实菩萨都有智跟悲，但它重点在悲。悲基本上就是哪里有痛苦，你就去哪里帮忙，谁需要帮忙，你就去帮忙谁。所以叫做千处祈求千处应嘛，苦海常作渡人舟。这个叫做你以这个为核心，以这个为修行方法，以这个为入门进入佛法的核心。那很多人就会误会啊，这观音法门就是我天天早上诵普门品，然后念观音菩萨的名号，然后念大悲咒，这个就修观音法门。不是，这个不是观音法门。观音法门有重点，就是有行有解。所有的修行法门都有这两部分，就是行跟解，啊，那么菩萨心、菩萨行，
那就是你所了解的，然后你依所了解的你去做，你去修行，它都有所谓的菩萨心跟菩萨行。那菩萨心，这个观音菩萨所代表的菩萨心是特别偏重在悲心这一部分。悲心就是拔苦，所以哪里有苦你就去哪里，谁有痛苦你就帮忙谁，所以它叫做千住千求千住业嘛。它并不是你每天早上起来啊送普门品，然后没有事的时候拿着念珠念南无观世音菩萨，然后这个有事的时候赶快念大悲咒，这个叫做观音法门，不是哦，不是。可是我们误会的都是这样啊，我就在修观音法门，不是观音法门是，你念大悲咒是要让你起大悲心的，你念普门品是要让你了解这个菩萨都是怎么修行的，菩萨心在哪里，菩萨行在哪里。那你念观音菩萨的名号是要让你常常意念起人家观音菩萨是怎么教的，他是怎么修的，那我他遇到了这些人他都是起什么心，然后有什么样的行为去帮助他，积极主动不厌其烦的帮助这些人。那么你念观音菩萨的名号是要你时时意念观音菩萨的心是什么，菩萨心是什么，菩萨行是什么，就是菩萨的心行啊，是要你常常意念，然后策发你跟着他学习的心。所以你念菩萨的名，念大悲咒是要起大悲心的，念菩萨的名号是要意念并且学习菩萨的功德的，要知道菩萨心菩萨行的。那你念普门品是要知道菩萨都是怎么修行的啊，他都是他的主要的修行方法是什么？那么这一些是所谓他的目的，就是你念观音菩萨名号，那你念大悲咒，你念这个普门品，重点都不离开菩萨心、菩萨行、菩萨愿。那你没有实际上起那个心，没有实际上像观音菩萨这样去修行，没有菩萨的那一种愿，那么你不是修，你不是修观音法门。地藏法门也是这样，药师法门也是这样，弥陀法门也是这样啊，就是阿弥陀佛的净土法门也是这样。那么修净土法门最重要的就是，净土有两种，一种就是这里不清净，我把它变清净；一种就是这里不清净，我去找一个清净的地方，让大家来这里修行。啊，它基本上是这样子的嘛。啊，这个叫做基本上就是说我创一个净土。这个环境不适合修行，我用我的力量我的能力，那么创造一个适合修行的环境，让众生在这里修行啊，就好像这个地方不适合养病，我盖一间适合养病的医院，里面有医生啊，有护士，有很好的医药，有很好的仪器，那么很安静的环境让你适合养病，很快病就好，类似像这样。那我有一种是啊，那么这里虽然不适合，但是我努力改造这里的环境，让这里变成适合养病的环境，就赶快整理啊，这样。所以这个叫做净土。那么你要修净土法门，你必须要不就是你有能力创造一个很好的环境，要不就是你用你的能力改造你现在不好的环境。那么你必须要有这样的心，你才是修净土法门啊。那么这个净有两种，一个就是净化这个环境，第二个最重要的就是净化环境，最重要的是要净化人心。那净化人心，首先要先净化你自己的心，那么这个才是净土法门。那么很多人误会法门这个定义，那么认为啊，我修观音法门，观音菩萨就保佑我；我修地藏法门，地藏菩萨就保佑我；我修弥陀法门啊，阿弥陀佛就护念我，保佑我，然后我死的时候会来接我啊，不是这样的意思。这样你是误会大圣佛法了。大圣他重点是要利他，你完全没有利他的意义嘛？你菩萨心在哪里？菩萨行在哪里？没有啊，完全没有啊。那这个没有，不要其他不用讲了，就悲心就没有了啊。所以他前面就有讲嘛啊，就是说你不能偏废嘛，那你的慈悲在哪里？你只有信念没有慈悲啊。你相信这个菩萨，你希望跟菩萨一样，但是你没有跟菩萨这样做，怎么跟菩萨一样？啊，那就好像你这个音乐家啊，比如说啊，王羲之好了，王羲之人家练那个毛笔字是写完一缸水，
那你没有，你不用，你不用像他那样苦，你就天天念王羲之的名字，你就跟王羲之一样会写字了、啊。那没有，没有这样子的。你要学习人家是怎么成就的，啊，那你必须也要这样修，你才有这样的成就。那这个是重点啊，所以我们有时候就误会这个法门的意思，啊，修观音法门，然后修净土法门，啊，修禅宗啊，修净土宗，修密宗，啊，那你都不晓得这个宗是宗旨，啊，是中药，啊，这个法门是依这个法入这个门，你都没有那个法。你只是比如说你修观音法门，你只是哦，那家里请一尊观音菩萨啊，然后这个天天念观音菩萨的经，念观音菩萨的名，念观音菩萨的咒，那这个就修观音法门了？不是啊，这个不是，连皮都没有啊，不要说肉跟骨了啊，连皮都没有啊。所以很多人误会佛法就是这样，就是后来就流于迷信，跟外道一样啊。那么给你换一本经，叫做圣经，告诉你这个是观音菩萨说的，你也是送人欢喜啊？为什么？你讲说观音菩萨在，所以很多人就会讲观音菩萨在西方就改成圣母玛利亚，啊，你也是念人欢喜啊？因为没有差嘛，还是要念啊，啊，那所以一般人不了解啊，不了解所谓法门的意义啊，就会误会。好，那这里讲啊，他这里举的是其中的一个。其实《大智度》里面讲菩萨的种类，在不同的地方讲很多种啊。那这里主要是归纳成为所谓的三种啊：悲、智跟精进啊。所以菩萨种种门入佛道啊，就进入成佛之道啊，就是进入成佛的法门。或是因为菩萨就是要成佛的嘛。或从悲门，或从智慧门，或从精进门入佛道。又说是般若有种种门入，就是你要进入般若这门，有种种种种的方法。若闻此啊，闻此啊，那闻就是听闻，此就是持受啊，就是你听闻了之后，你把它记起来啊，受持啊啊，乃至啊正意念。就有种种啊，书写、抄写啊，然后这个很多种啊。那么乃至正意念者，智慧精进门路啊，就是你对于这个经法啊，我们说念佛、念法、念神、念这个法啊，那正意念这个法啊，正念、正知，那这个是智慧精进门路。书写供养者，信集精进门路啊，那就是你从听闻这边来讲的。那它分两种啊，就智慧精进门及信集精进门。好，这是一种，就是一般我们说信为能入，智为能度，这个是就是一开始进入佛法啊，偏重在信啊，那这个是信行人。但是真正要得佛法的利益啊，那么最重要在慧。那么有慧的时候，那么信也会增强。那么信增强的时候，不断依着佛法去做，那么慧也可能会增加啊，所以到成佛的时候，信跟智都是圆满的啊。那么如统摄初学去入佛道的不同，不外乎啊，或以信愿入啊，那信相信这个佛是这样，或是这个菩萨是这样，相信佛菩萨的功德，然后愿意跟佛菩萨学习，这个叫信愿。啊，念佛念菩萨最重要就是要彻发信愿，彻发对佛菩萨的信心，然后升起愿意跟佛菩萨一样的心，啊，跟佛菩萨学习的心啊，或以智慧入，或以悲心入的三大类，啊，那。前面说啊，书写供养者信集精进门，那么闻此乃至正意念者，这个是智慧精进门，就这两门了啊。那另外有说啊，信根多者喜供养舍利，慧根多者好读诵经法。
啊，因为这里讲信即智嘛，信为人路，智为人度。是论的话有说啊，因为前面讲啊，若闻此这个法啊，乃至正意念者，智慧精进门啊，就照这个理来讲啊，或智慧精进门，那么智慧精进门基本上就是闻此乃至正意念这个法啊，对法啊，对法闻此正意念的啊，那么这个是。这个智慧精进门，书写供养这个法，这个般若的了啊。那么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信即精进门，就是般若经啊。比如说来讲啊，如果依这里来讲啊，我们就是说，若闻此啊，闻听闻啊，受持啊，若闻此乃至，一般就是闻此什么般若经啊，啊，就是这个法。若闻此般若经乃至正意念者，就是你受持之后，然后念念不忘，意念不忘，正意念啊，如理思维啊，那么正意念者，它是什么啊？它是智慧精进门。智慧精进门啊，这个智精进是骗智慧跟骗啊，智慧精进门啊，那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啊，书写供养般若经者啊，书写供养般若者，我们把它写清楚的话就是这样，书写。供养，因为他这里是从般若经里面的嘛，啊，他说是般若有种种人嘛，啊，就以般若经为主，书写供养般若经者，因为在般若经流行的时代，啊，其实想一想就般若波罗蜜多经了，般若经流行的时代已经重那个书写了、抄写了，佛陀的时代没有，佛陀的时代他只是，啊，就是背诵。因为他那个时候不流行书写，那不流行书写其实是从《吠陀经》一直延伸来的习惯，啊，那后来啊，到了初期大乘的时候，流行般若经已经鼓励啊，因为要流传嘛，啊，就抄写，那抄写有功德，一直到唐朝都还是修功德消业障，最重要就是造佛像跟写经，啊，写经，后来才有慢慢有发展到所谓的次学写经。啊，像《般若经》里面就有，啊，就用骨头用血，然后写经就形容了，啊，那么书写供养般若经者，啊，这个是信即精进门，他这个就是智慧，一般就是信跟智慧，信即精进门。所以以这样的方法。门就是他以这样的方法进入那样的领域，啊，以这样的方法进入那样的境界，啊，那么另外，啊，他又有说，啊，性根多者，性根多者，就这个，啊，性根多者，喜供养舍利，喜欢供养舍利，舍利就是舍利塔。多佛舍利，啊，这个是佛的色身，啊，这佛涅槃了之后，或阿罗汉涅槃了之后，留下来那个遗骨就是舍利，啊，就是佛及圣佛及，啊，这些阿罗汉，啊，这些圣身留下的遗骨，或是遗物了，啊，的遗骨。佛及圣身就是阿罗汉的啊，的啊，涅槃后的留下的遗骨，灭度后啊，涅槃后，平人供养的啦啊，留下的遗骨，他就叫舍利，
舍利不一定是舍利子哦，舍利子是我们看到啊，你们看那个虚云老和尚的舍利子，又大又圆又亮又彩色那一种，不是舍利和舍利子不一样啊，舍利子是圆圆的那一种的，那现在多了还有舍利花啦、舍利什么一大堆啊。那么基本上这个是因为这个人而对这个人产生信心了啊，那么这个人所修的法产生信心啊，那有从这样入，这个是信，喜供养舍利，这个是信根啊，就是这里的。性根，那么如果是慧根多者，好读诵经文啊，慧根多者，这边的是慧根啊，这以智慧的慧根多者，这个是性根多者，慧根多者，多就是偏重的啊，偏重在智慧或偏重在，你不可能不可以只有性不有慧，然后只有慧无性，有慧无性或有性无慧那都不行啊，那慧根多者。啊，这个他说好读诵经法啊，好读诵经法。这个就是法身舍利啊，佛陀涅槃后遗留下来的法，这个是佛陀涅槃后及圣身遗留下来的身啊，就遗骨了，这。基本上啊，就好读诵经法，这个是慧根多者。那一般有时候叫智啊，那你不能有智无性，或有性无智。有智无性增长邪见，有性无智增长愚痴啊，就变成这样啊，就是所以它是不能偏废啊，但你可以偏重。好，那这个就是大师里面有说到的啊，就是有这两类性跟智，那有这两种特性。那么从读诵经典，或是供养舍利塔，啊，供养舍利，或是从供养这一些书写啊，这边进入的，好。他说，所以他导师是把它统摄起来了，啊，就有这三大类：初学去入佛道，啊，就进入的领域，就是由这个方法进入这种领域啊，就去入佛道，不同。不外乎或以信念入，或以智慧入，或以悲心入的三大类，啊，所以这个记就是在或以信念入，或智或悲入，有这三大类，其中重智慧的从智慧门入。那这个引到大智慧里面，是菩萨但分别诸经，啊，就读诵经法啊，就分别就是对于所经典里面所说的道理。你能够认知了、了解，啊，那诵读意念思维分别诸法，啊，那么以求佛道，啊，就从这里啊，那进入成佛之道的道理跟方法，是以是智慧光明，啊，智慧产生的光明啊，啊，那么光明是在形容智慧的，那么光明就是什么呢？像这个《金刚经》讲的。如人有目，啊，那么日光明照见种种色，啊，就是你能够知道一一法，啊，那的实相、表象、实相你都知道，啊，那你这样就不会起烦恼，啊，不会被蒙蔽，不会起无明，啊，能够自利益，啊，那么就是能够从一切法中推求一切法的实相，啊，然后能够不会，这个法就是让你不起烦恼的。那通常有三种，就是你了解的法就好像药一样，第一个你没有病的时候能够预防疾病不让你生病，你了解怎么样不生病吗？那万一不小心生病了你也知道怎么治病，那基本上就是这样，就好像说你佛法是让你不起烦恼的，那万一不小心起了烦恼呢，也知道怎么样调伏烦恼控制烦恼，其实是这样，不会让它失控的，因为我们烦恼如果没有能力调伏，它就会失控，啊，就越来越重，越来越重，啊，然后后来被自己的烦恼害死。好，所以啊，以智慧光明自利益，亦能利益众生。那么再进一步，不但你能够调伏自己的烦恼，也能够调伏众生的烦恼。你能够让自己不起烦恼，也能够让众生不起烦恼。
你能够控制自己的烦恼，也能够控制众生的烦恼，那么这个就厉害啊！这个就是菩萨要做的利他的，能够利用利益众生啊。那怎么样控制众生的烦恼？最好的就是让众生也跟你一样知道佛法啊。那佛法，你有法，你有法，那么你就能够控制烦恼、调伏烦恼，跟什么断除烦恼啊？基本上是这样嘛。修行不外乎就是解决你的烦恼，那烦恼有两部分嘛，我们叫见惑跟识惑嘛，观念上的错误，行为上的偏差，啊，大概就这两个。因为有观念上的错误，导致行为上的偏差，然后，所以才会有痛苦的结果，啊，那这个是我们要解决的问题，就是苦。好，他说。这个是至真上菩萨近于声闻的法行人，声闻前面有讲过信行人跟法行人嘛，啊，那信行人、法行人啊，那么这里是信愿跟什么？跟智慧，啊，那菩萨是多一个利他，这是什么？慈悲，啊，是信为人入，智为人入，人度。佛法大海啊，一般智慧是这样讲，佛法大海，信为人入，智为人度。那这里是讲信跟智。就是你要去入佛道，佛法像大海一样，啊，然后信为人入，智为人度。啊，信跟智，然后现在要做一个悲啊，那悲，如果我们依这个来讲，那就可以讲啊，悲能度他。那能度能制度嘛，那能够利他嘛，啊，那么这里看啊，我们来看，他说有这三个，他说这个至真上的菩萨近于法行人，啊，着重于闻思修慧的自修化他，啊，那么悲众悲而悲门入的，如说菩萨有两种，啊，一者，这个都是引大智度论。老师这里所引的都是大智度论。他说菩萨有两种，啊，一者有慈悲心，多为众生，啊，那二者呢，就下面啊，再过一二三四第四行，二者多集诸佛功德，啊，就这两种。好，那他是一个一个讲，啊，他说一者有慈悲心，多为众生，也就是上面引述的从悲门入的菩萨，着重慈悲。这是不够二乘的根基，就是着重慈悲这跟二乘不一样。二乘有信行人、法行人，啊，那么信这个是这个来讲，这个是法行人；声闻来讲，这个是菩萨。现在这里讲的是菩萨，啊，这个是菩萨，菩萨。那如果从声闻来讲，就是法行人跟信行人，这个是菩萨。菩萨叫做这个智慧门跟信愿门，啊，但是如果依声闻来讲，啊，它就是声闻来讲就是什么，啊，信行人跟法行人。法行人就是智慧门入的，啊，信行人是信愿门入的，菩萨里面是信愿门，啊，这是。从这个是声闻，啊，这个是这里是菩萨，但是还有多一个是什么？啊，悲愿慈悲门，啊，菩萨就多这个，啊，慈悲门入的，啊，那声闻里面没有，因为他这个是重在利他，那这个都可以得自利。但是如果从成佛之道来讲，这三个都是需要的，啊，其实这样，好，所以他这里讲啊，他是着重慈悲，这是不共二乘，所以这是不共二乘，这个是二乘嘛，声闻是二乘嘛，信行人、法行人，那信愿跟慈悲是共二乘的，啊，其实这样，所以他说不共二乘的根基。也可说是大乘特有的菩萨风格，啊，就不共了，啊，
不共二乘，就是独有的、特有的，名为悲真上啊。所以如果这样来讲啊，就是性真上、智真上跟悲真上啊。那众信愿而从信愿门入的，也可有种种啊。他说从信愿门入的，那么也分好几种。信愿修学净土易行道的是其中的一类啊，这个我们比较熟啊。那么如说二者多集啊，多集诸佛功德，若多集诸佛功德，至一乘清净无量寿世界，这是信真上菩萨，如声闻的信行人一样。好，那么这里讲到啊，他其实他的文是啊，菩萨有两种，一种。如果我们这样看，就把它，因为它把它分开来讲，其实有很多两种，那这是其中一种。他说菩萨有两种，那这里已经分了啊，然后这里还分啊，他说菩萨有两种。一种是他写的是这个有慈悲心多为众生，二者是多集诸佛功德，那么这个有慈悲心多为众生的啊，就是哪里众生有苦就去哪里啊。那么哪里的众生有苦呢？哪里的众生最可怜？没有三宝的地方，那个众生最可怜啊。这个因为没有佛法的地方的众生是最可怜的，所以他就专门到没有佛法的地方去弘扬佛法啊。所以有这个是有慈悲心多为众生，所以他是好多为众生者，好多为众生者，至无佛法众处，就到没有三宝的地方，至无佛法众，众就是身了，身叫做和合众，其实就是佛法身了。其实它就是佛法身，其实就是三宝啊。但是它的古英文是无佛法众处啊。那赞叹三宝之音啊，你看就是去弘法，那么告诉大家啊，那么佛法的殊胜，那学习佛法的功德。因为导师只引其中的一两种啊。那我们就是他到无佛法众处，就是没有三宝的地方赞叹啊三宝之音。这个是好多位众生，因为他的重点在多位众生。多位众生什么？众生受苦嘛，让众生离苦嘛。那什么样的众生最苦？没有佛法的众生最苦。他讲这个啊，他并不是他表面上的苦，而是从究竟上来讲，没有不知道佛法的众生最苦啊。那所以哪里的众生不知道佛法就去哪里弘扬佛法，让众生知道佛法，这个是有慈悲心比较多的啊。那么多集诸佛功德者啊，那他这里讲至乐多集诸佛功德者，好，这个是好多位众生啊，他是有这两种嘛。那么乐多集诸佛功德者，那么你要积集诸佛的功德，那就
重点在哪里？重点在诸佛，那就是哪里有佛我就去哪里，基本上是这样。那这个是多为众生，哪里的众生受苦我就去哪里，那这个是要多集诸佛功德，所以就变成什么样？哪里有佛我就去哪里。那他 他这里是讲啊，自一乘，自一乘清净啊。当然，这个、佛国净土有很多种，就是佛国土啊，不一定是净土哦。但是这个是佛国净土，自一乘清净，一乘就是什么？就唯一大乘嘛，就是大，我们叫做大乘不共净土了。那净土不一定都是大乘，都是一乘一乘的哦，不是哦。那么一乘清净，无量寿世界啊，这看起来好像是啊比较流行的，就到阿弥陀佛的净土啊。但是所有的佛其实正面来讲也都是无量寿啊净土世界啊。那这个是因为这个是可能是依于当时流行的到西方净土啊无量寿，但是净土也很多种啊，有佛国土跟佛国净土不一样哦。像我们这个国土也是佛国土啊，释迦佛的国土，但它不是净土，所以它不一定佛有佛的地方不一定是净土，那净土不一定是有佛，这个我们要先分开。但是它现在是有佛的净土，净土不一定有佛啊，你弥勒净土没有佛啊，它最高是弥勒菩萨，最高是菩萨。那这个北俱芦洲也是净土，它连三宝都没有，没有，它是没有佛法的地方啊，所以。净土不一定有佛，但有佛的不一定是净土。那现在是有佛国的净土啊，那它就有这两种啊，就菩萨有这两种啊，就这里菩萨有这两种。那有慈悲心的多为众生，既然是多为众生，就是哪里的众生最苦就去哪里。那没有佛法的，没有佛法的地方的众生最苦，所以他就去那里赞叹佛法僧三宝。弘扬佛法了啊，赞叹三宝了。那多集诸佛功德啊，就是他要向佛学习。那么向佛学习，就是哪里有佛就去哪里啊。那特别是去到啊这个这里啊，比如说啊一乘清净无量寿世界，那只是其中之一啊，但是可能是最流行，所以说以它为代表啊，就去到佛国净土了。简单讲是这样。好。啊，所以他这个是什么？信真善菩萨啊，那如声闻的信行人一样，在初学时有此三类的不同啊，就信、信愿、慈悲、智慧，就把这个就分成三类了。这个一类啊，这个信一类，这个慧一类，这个信一类，这个悲一类。啊，这个也是信，这个就变成也是信，啊，是信真善，以佛为主，这个是悲真善，那这个也是信真善，从般若法门你看，这个是信真善，这个是智真善，啊，所以就变成信真善、悲真善、智真善。这个是性真善，这个是智真善啊，慧就是智真善。所以把这三个联合起来，就变成啊，智真善菩萨、悲真善菩萨、性真善菩萨，就性、智、悲就三类，就是菩萨道就变成有这三类。那声闻就是两类啊，就悲真善、性真善、智真善。那菩萨就这三类，那声闻就这两类，这个是这个法行人是智真善，信行人就是他信真善，那悲真善，就变成有慈悲心多为众生，那这是一般分的所谓的三类，那另外还有大师里面另外有分啊，就是菩萨里面也有重禅定跟重诵经的，那就是有重修定跟重修慧的，
也有这样分，但是它基本上是以定理是要成就慧的，就可能是也有分啊，说重修禅的修定的，那么就得种种的三昧，那么重修重诵经的就总得种种的陀罗尼，就是重智慧跟重定的又不一样。好，那这个是第一，这个菩萨的入门就是菩萨的特性依他修学的特性而有种种不同。那我们说过，我们现在是五大菩萨嘛，是五大菩萨就是这个文殊、普贤、表现跟普贤是表行的行那行其实就是精进就修行。那其实他是从种种的门都很精进那一般来讲是普贤十大恨怨十大行嘛。那你看他十大行其实就是我们一般的修行嘛，但是他是非常的重点在精进重点在精进。那这是念念相续无有间断身口业无有疲厌就变度众生的自利利他很清净礼敬诸佛嘛，拜佛嘛，称赞如来，赞叹佛嘛，广修供养忏悔业障，就是一般我们平常做的这些，但是他非常的清净那么就一切的行门这普贤就代表行跟解那文殊跟普贤代表行跟解要相应那观音菩萨代表慈悲，代表悲；弥勒菩萨代表慈，慈跟悲不一样，慈是你给人欢喜，那么悲是解决别人的痛苦，那不太一样，那慈是像弥勒那就是给人欢喜，人家看到他很喜欢，那这个那观音菩萨是悲就是能够别人的痛苦。能够帮人家解决这个痛苦，但是我们就习惯慈悲慈悲原则讲，所以慈能娱乐，悲能拔苦。那地藏菩萨比较特殊一点，地藏菩萨是就是专门针对那一种刚强难调难伏的，那造三恶道恶业的，然后大家都放弃他的，很难教的，什么叫教不会的这类的人，那特别像是我们世间也很多这样就专门针对那些流浪汉，或专门针对重病的或失智的这种，那有一些就专门教那一些比较优秀的特殊的有一些专门教那一些就是有障碍的人，那么这一类很容易被放弃那么他不放弃他，那么这个其实就有一点点像地藏菩萨的精神就是别人都不理他的，别人都放弃他的，别人都不愿意教他的，别人都不愿意帮忙他的，那么这一类的人，地藏菩萨也不放弃他，也不断的教他，不断的想要利益他，因为像比如说我们帮助别人一次两次三次你都这样，以后我就不帮你了，你帮你也没有用很容易放弃这一类的人，但是这一类的人地藏菩萨不放弃，所以他叫做大愿。他基本上是这样，他的目标是在那一些那么非常非常底层的烦恼非常重的，然后习惯不容易改的，那么就是怎么讲讲不听，怎么学学不会的那一些人那这一些人其实很容易被放弃但是地藏菩萨不放弃他。那通常这些人如果你没有利益他，他都是会下三恶道的，他都是会下三恶道的。所以地藏菩萨的重点不在去三恶道把人救出来，去地狱把人救出来，是让这一些人不堕地狱，这个是地藏法门的特点，让会下地狱的人不下地狱，而不是让已经下地狱的人从地狱出来，这个比较没办法，让会下地狱的人不下地狱这个是重点好，那这个是我们就是我们再把这里讲的跟我们平常的五大菩萨连结起来那知道所谓的法门不外乎就是以他效法他这个菩萨，你念地藏菩萨就是要效法地藏菩萨的心行，菩萨心菩萨行，这是两个重点，菩萨他的心就是菩萨愿他的关注的焦点在哪里，那么他的修行方法他都是怎么做的，
他都是怎么想、怎么看的啊？这一些，他怎么看待这些人？那么怎么影响这些人？啊，这个是你要学的啊，就是我们所谓的修这个法门，地藏法门、观音法门、弥勒法门，乃至于净土法门、因为药师法门，那么净土法门就是弥陀法门、弥勒法门，这有三大净土嘛。我们现在的台湾呢、修学这个净土法门有三大净土嘛，药师琉璃光的净土。就是要我们叫做药师净土，弥勒菩萨的净土，我们叫做弥勒净土，然后阿弥陀佛的净土，我们叫做弥陀净土，啊，那这三大净土法门其实重点也不一样，但是它都是净化人心、净化世界，啊，都是以这个净土，啊，那它重点要先净化人心，然后才净化世界，然后有些是先净化世界，那用这个世界，那慢慢来影响这些人。就是给你一个好的环境嘛，那你在这个环境里面，你自然不造作恶业嘛，啊，那么另外一种是啊，让这些人教导这些人，让他不造作恶业，那么这些人都不造作恶业，那么自然感召一个好的环境嘛，就教大家都要注重卫生，然后大家每个人都注重卫生，这个地方就很干净嘛，因为如果不卫生，就是有一些不注重卫生的人随地吐痰啊，随地丢垃圾，然后造成大家脏乱嘛，环境不好嘛。那你告诉大家，让大家都注重卫生，那每一个人都注重卫生，环境自然就不脏了嘛。那有一种就是啊，你让你去那边啊，就是你这个卫生不好，然后你打扫，你努力打扫这个环境，让大家慢慢习惯啊，这个比较好的环境，比较注重卫生的环境，住起来比较舒服啊。久了久了，大家就养成这个习惯了。就去到那个不注重卫生的地方，改变他们的习惯。那一个就是你给像阿弥陀佛他，阿弥陀佛他是创造一个净土，让大家去那边修行，好修行。那这个药师琉璃光的净土，它也是净土，不过它那个净土跟药师佛的净土也不太一样。那药师佛的净土着重在就是这个。你有不是有病的而已，就是有苦的。那么你努力的帮助这一些人，让这些人不受苦，啊，那么比较，其实它都是它各代表东方跟西方，啊，那印度它基本上是以阿处佛代表智慧，那么我们这边是以药师佛。那么药师佛，我们一般都把药师佛变成是消灾延寿，啊，那其实药师佛它不只是消灾延寿。它是因为你带给别人光明，带给别人欢喜，解决别人的痛苦，那你自然而然的你就没有灾难，你寿命长，你福报大，你可以延寿，是这样的，啊，那净土基本上每一个菩萨他都有愿，啊，那阿弥陀佛的净土重点在阿弥陀佛的48愿，那48愿里面它是依愿起修嘛。所有的菩萨都这样，佛是从菩萨来的。那么菩萨一定是先发愿，发愿就是他有这个心啊。啊，我们讲菩萨心行嘛，菩萨心跟菩萨行，菩萨心就是菩萨愿。那他的愿在哪里？那么他依愿发了愿之后，要依愿起修，修要修行到圆满，他才能成就。他一定有这三个过程啊，就是先发愿、发心，发心就是发愿。坚固不退转的心叫做愿，那么发了愿之后要依愿起修，就是开始要修行了，啊，你不是只有发愿而已啊，修行要修到圆满成就，那成佛，那基本上都有这三个阶段，啊，就是功德圆满的时候，那要不断的修，那这个时间很长，药师佛也这样，只是他所着重的不太一样啊，像菩萨门有几门，那么他着重的不一样，所以他要利益的众生就不太一样，他的因缘就不太一样，啊，那像这个释迦佛，他比较重这个忍辱，所以他这部分有这部分的特质，他到五浊恶世来，他可以堪忍，他没有问题。那这个弥勒菩萨，他着重慈心，那就感召这些慈心的人，啊，那么慈心的功德，他就是什么寿命很长。所以他在84000岁的时候来这个人间教化这些人，因为跟他相应的人都是慈悲相应的人嘛，那他就是他的果报，慈心到一个极点，到圆满，就是最高的寿命，
那么人最高的寿命就是八万四千岁，他就在八万四千岁的时候来这个人间，那其实就是这样啊，啊，那所以这个每一个菩萨他的着重的就是他发的心不太一样。那比如说阿弥陀佛，他就在那个四十八愿，四十八愿重点第一条、第二条是什么？就是我的国土里面没有三恶道，从我的国土离开不会堕三恶道，啊，一样是拔苦啊。那就是 你努力创造一个让大家不起烦恼，然后不即使起了烦恼也不会怎么，也不会起出众的烦恼的地方，啊，比如说像这个佛堂，你在这里，你在这里听经，你不会起烦恼啊，啊，就算起了烦恼，也不会起到三恶道的烦恼，不会啊，啊，那这个第一愿、第二愿都是佛法的根本，就是不让你堕三恶道。啊，在这个基础上，啊，前面我们讲过嘛，这五乘共法，在这个基础上，再往上，那么不断的往上，那其他的愿就是让你有一些能力，啊，就五神通，让你了解佛法，然后要利他，他不外乎是自利利他了，不外乎是自利利他。四十八愿里面不外乎是这个，啊，那十二大愿里面也是这样，啊，也是这样。好，所以这个是净土。就是包括净土法门。那他说初学时有吃三类的不同，因为习以成心，所以直到地上，地上就是初地以上，啊，就是这的无生法忍，啊，圣者一定是三德齐修，但也流露不同风格，啊，就是三个一定都有，不会没有，但是就是偏重在哪里的问题了，啊，如观音碑文殊智，大悲大智普贤愿，啊，重信愿，其实也是看起来是重精进，啊，但精进是骗一切的，啊，但是怨恨就是种种的修行都很精进的修行，啊，那等如约根性来分别，贪行忍是悲增上的，嗔行忍是智增上的，痴行忍是信愿增上的，啊，大概就是有这三种，悲增上、智增上跟信增上。好，我们先下课休息10分钟。